记者潘慧中综合报道，婚服除了西式白纱，对于东方人而言，不少新娘会选择传统的中式婚服龙凤褂，精致的剪裁和做工多了一份高贵质感。许多明星近年也陆续穿上中式的裙褂礼服完成人生大事，包括安黛拉·芭比、安以轩、刘诗诗、唐嫣、陈妍希、林心如、蔡诗芸、陈怡蓉、徐若瑄等人在内，穿上后都各有特色。安黛拉·芭比和黄晓明当年的世纪婚礼至今仍让人记忆犹新，身穿的正红色金绣褂裙可说是最经典的中是婚服设计，精致刺绣，喜气十足的设计，或许不够梦幻，没像西式礼服露出性感的肩颈线条，却多了一份端庄。安黛拉·芭比，黄晓明。图：翻摄自微博。新浪娱乐安以轩和澳门德进集团总裁陈荣炼举行婚礼时，小两口穿上亲自设计的中式婚服，两件是百褶裙摆礼服，红色基调搭配金色绣线，流露古典奢华，更能凸显它的红润气色。仔细看不难发现上头绣有金鱼图案，据了解有金玉满堂的象征意义。特别的是，他在独照中捧住一个金鱼装饰品，正好呼应衣服上的金鱼刺绣，散发独特的东方气质美。安以轩和澳门德进集团总裁陈荣炼。安以轩提供林心如当年选择在巴厘岛和霍建华完成人生大事，同样选择了一件正红色中式婚服，绣有紫色、绿色和金色等绣线，看起来贵气十足。旗袍是立领剪裁，衬托出巴掌脸，搭配流苏耳环和戒指，为整体造型注入一股活力。林心如。图：翻摄自微博。新浪娱乐陈妍希和陈晓当时举行婚礼前，小两口先换上传统礼服进行迎娶仪式。不同于其他新人，婚服舍弃传统的大红色，选择橙色为基底，衬托她的甜美气质。上头用金色绣线绣上凤凰花纹，相当华丽。仔细观察她的裙子细节，可以发现两侧采用百褶剪裁，随着她牵住老公走路的轻盈步调，裙摆也跟着律动，整体看起来格外有朝气。陈晓、陈妍希。图：柴视觉提供，翻摄自 Facebook。 陈妍希、米切尔、刘诗诗和吴奇隆同样选穿中式婚服，她身穿一袭灰白基调的礼服，由桃红色、绿色和橘色绣线交织而成，据了解是使用 3D 立体刺绣设计，耗费7412个小时才完成这件梦幻艺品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衣角是用传统的平角剪裁，小巧思意味住希望新人能四平八稳，白皮梅地共度人生。吴奇隆与刘诗诗。图：翻摄自微博。新浪娱乐蔡诗芸和王阳明作风洋派，当年在澳洲举行婚礼时，小两口同样换上传统的中式婚服入境，他选择简约的红色旗袍，从肩膀到手臂采用透肤布料，展现平常穿搭的性感风情。蔡诗芸和王阳明。图 Facebook。 蔡诗芸、唐嫣2018年和罗晋完婚，自带古典气质的她穿上中式婚服，宛如古代的绝世美女。一袭红底金绣凤凰长袖褂裙，上衣剪裁成经典的坎肩型，腰部往上翘的设计，灵感全来自大陆古代建筑的飞檐翘角。除了以传统中式图案为基底，服饰绣上蝴蝶结等法式元素，高贵奢华又大气，修身剪裁完全衬托出她的好身材。唐嫣这套礼服由设计师花费4506小时完成。图：翻摄自微博。唐嫣。